老公，牛肉肠来了。今天给爸爸煮牛肉肠。完了！弟弟，你别玩了啊！我着急煮肉呢啊！<laughs> 弟弟，你别玩了，进去点我。好嘞，嗯。切完了，我们也进去吧。 爸爸爱吃牛肉肠，我也爱吃。爸爸听媳妇儿，这妇给我，你上去休息吧。行。弟弟你，你你放锅倒水呀、啊。啊 哎，弟弟，啊、水行了，行了，够了、啊。过<来>哥，牛肉肠、羊肉肠哪个好吃啊？牛肉肠，你不吃不知道，一吃味道没治了啊！你看这粗不粗大？来、嗯、看它成不成？成哥，放点葱姜，嗯，再放咸盐。 煮上一个小时就熟了，肉肠煮多了就爆炸。弟弟盖上盖。好嘞。哇，快熟了，媳妇儿，你去我把爸爸请过来。行。弟弟拿盘子过来。嗯。爸爸请过来啊。<好>嗯。我爸爸来,来。 这个大肠里面包的小肠，还有胡心肉，最传统的做法做的牛牛肠，我喜欢蘸着辣椒酱吃。嗯，大拇指两哥。爸爸。 爸,爸，他来想跟你说个事呢、嗯。先吃，吃完了再说。爸，你不喝点酒吗？不喝酒的，你有什么事说吧。我就是。 我我们的羊，爸爸的羊还有草、嗯。羊咋了，买媳媳妇儿，你说吧。爸爸，爸爸的意思是，嗯、呃，这几年因为特殊原因，我们家的羊，嗯，卖不出去呢嘛。他的意思是，把羊，把我们的羊宰了，嗯，在那个网上卖肉呢，然后问你同不同意。那行呀，可以。嗯 这年轻人，你们这样干还可以。我女婿有这个想法呢，大胆的去干去吧，爸挺高兴的。那个爸也年轻时候做过事业呢，做蒙古包，嗯、呃，搞旅游。我女婿有这个想法呢，爸支持。爸，我我知道了，我肯定用心努努力做。那太好了。